到了，临牌到了。看到了，临牌。当时其实是想搞那个自选号的，但是因为资料没填对，在12113上面了，然后就没办法了。这要清除啊，乱七八糟的，哎呀，搞得好烦了，又不太会搞。当时因为选错了那个注册的车管所，等到填对了之后呢，他就提醒你已经那个被别人填了资料了，操！哎，那就算了吧，不搞了。这个号呢是机选的，怎么说呢？肯定是自己选号好一点是吧？我本来想选一个我女儿生日的，因为之前那个323自选号选的是我老婆的生日。这座椅看能不能调一下？哦，可以。对，就拿住这个臂。我操，这样高点，然后把它拉住。哎，我操，怎么又不行了？哎，我操，哎哎，他妈，找到秘诀了，找到秘诀了。操！可以了，对，矮一点，这最矮的应该可以往前走点。这个调扶手的，不是调靠背的，在这个位置，在后面的，不在这两边，也不在这里，在这里。操，真他妈有意思。对，感觉矮一点了。那天叫罗岗开回来，我靠，好高啊！感觉那个临牌放哪里啊？左下角、右下角、后左下角。左下角、右下角，这里吧。哎，挂在这里，妈的！哎呀，这头枕可以动的哦。哎呀，怎么说呢？我是喜欢这种布的座椅，我觉得布的座椅好用一点。我不知道你们喜不喜欢，反正我就是喜欢。这是有个刹车灯的吗？好像都不亮的，是不是啊？我不知道哦，我看不到亮不亮，好像开灯就知道了。哎，可以了，临牌装好了，然后回小区。接我女儿去打预防针，先去打预防针吧。这个是调哪里的？啊？这屌东西是调哪里的？好像是调这里。我感觉没变化的。这他妈调哪里的？好像腰靠也没变化呀。这他妈的！这车安全带还挺新的，你看。换的话应该没换过，看一下。没有换过的，04年9月16号。对，这是我买的每一台二手车中最干净的安全带了，你看，都是干干净净的。就是往回收的时候不是很顺畅。我对这个车最不满意的就是这里了。这个镜子小的话有一点小，但是呢，这样看的话你们可能看不到啊，因为它后面贴了一张膜，就你看后面的。
降了好几个亮度，降后看后面的东西啊。倒一点。没事。哎，这倒车雷达还能用的？没事，后面是自己的车。先带我女儿去打预防针，然后呢，然后去把那个4条轮胎的那个轮毂给换掉。哎，这里好像也可以哦。这里好像也可以哦。我之前在这里的嘛，之前我不是拍了个视频吗？在这里啊，就是他那个退租的那一天啊，我过来收垃圾啊。对啊，我之前在这里修的嘛。这一个就是那个我去修那个柴油车的那个老板的弟弟，亲弟弟。现在下来试一下车，因为刚才换了那个轮毂，那个车原先的轮毂啊，它是做不了动平衡的。当时去新丰的时候就已经发现了，高速110左右的时候，震动比较厉害。就卖家刚好呢就有四条这个铁的钢圈，刚才我已经换上去了，然后做了动平衡，但是呢，因为这个轮胎，它那个轮毂啊，那个不一样的，能上稳，但是这里有这个铁片，它那个轮毂螺丝，这个有点紧了。我带了那个胶布，现在应该是没问题的，但是它那个轮毂因为有点不一样。就刚才在汽修厂开回来的时候，我发现有点那个异响，就是在那个轮胎那里传过来的。我想了一下，应该就是那个垫片了，因为那个轮毂螺丝，现在这个车的轮毂螺丝啊，它是配那个铝合金轮毂的。然后呢，那个轮毂呢是标致301的，听那个卖家说。所以，那个铁的轮毂呢，就是现在车上的这一个啊，它有另外一套螺丝，好像在拼多多上面卖的话，好像是10块钱一颗。16颗的话就要大概160这样子。忘记拿钥匙了，刚才下来，回去拿钥匙。现在就是去试一下，看一下那个有没有问题，还有就是看一下安不安全那个。安全应该是安全的，虽然它那个轮毂螺丝不一样，但实际上它是应该是可以兼容的。先试一下，反正刚好我家门口这里就是国道，就是高速，上高速试一下也可以。上高速的话也可以啊，去到仁和下来就行了。在国道试一下吧，上高速就不要了。等一下要是轮胎整个飞出来，那就麻烦了，是吧？在高速上面还是在国道试吧，不要上高速试了，高速比较麻烦。刚才在轮胎店开回来，应该是这里响，听到没有？就是听到那种刷刷刷的响声，肯定就是这个响。因为之前没有换那个轮毂啊，那个换那个铁轮毂的时候，给你们看一下这个铁轮毂。这个门比较难开一点，要先往下面按一点，对。这个铁轮毂，这个它这里有个坑的，不知道看不看得到啊？对，这里有，里面还有一道坑的。这4个轮毂都在这里，这个是铝合金的，但是这个铝合金还挺重的，比现在车上的轮
那个轮毂还要重，因为这个虽然它是铝合金，是吧？铝是比较轻，但是它厚啊。现在就用胶布把它缠一下，让它不要响。是不是觉得扎带修车是已经是吧？汽修工的三宝了吧？扎带修车就已经很离谱了是吧？没想到还有胶布是吧？我是没想到，当时因为这个轮毂呢，这套轮毂是上一代车主，上一个车主他说他有换过这一套轮毂上去用的，但是他没有告诉我这个情况，你知道吗？其实之前他那个他卖车是吧？他有人在网上问他，就说他用这套轮毂去卖车的时候呢，有人问他为什么不是那个铝合金的，他是吧？他才换回去的，不然的话我到手应该是这一套轮毂才对，因为他原厂那套轮毂他做不了动平衡的。这个铁的轮毂呢，虽然没那么好看，对吧？但是它能做动平衡的。我刚才换上这套轮毂呢，做了动平衡4条，100，换轮胎加做动平衡一共是120块钱，贵倒是不算贵。后来闲聊才发现那个老板是我们隔壁小区的。对，这样子，先试一下，去试一下车。我记得好像车真他妈坑爹啊！这盖子为什么没有？前面后面就有，前面没有盖子，后面就有个盖子。这他妈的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我刚才可能白忙活了，对，那个声音还在。现在开了空调，我等一下关掉空调看一下吧。不知道你们听不听得到啊？我就能听到喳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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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喳。关掉空调。不知道为什么是这个声音的。怎么是这个声音呢？这他妈什么鬼？感觉不像是这是那个皮带那里响吗？是吧？这他妈的哪里在响？应该是左前轮。我4个窗我都先降下来，先看一下右边，等一下听一下右边有没有。好像只是左前这个地方哦，右边没有啊。这他妈的，好像是磨到那个刹车片的样子的，但是我又没动过啊，我只是拆了轮胎，拆了轮毂啊！操！哼，去汽修厂吧，原车主送的呀。对呀，别提了，就是做了个动平衡，磨到这里了。那个动平衡块在哪里啊？在这里，在这里，在这里。那不动平衡块在这里，磨呀磨，听到没有？妈的，我以为是这个的问题，操！这边也有啊，听到没？他妈的鲍鱼太大了，我操！这个杆子要换了，手都掰得动了，这个球头要换了。
这个要换了，手都拿得动了。这个还好，这个，对，这个还好。哎，我操！这他妈的插哪里的这个螺丝？这个传感器。平安块就在这里了。这个螺丝看一下，拆下来刚好看一下。诶，还有颗呢，还有一颗跑哪去？我在这里，对吧？铝合金的，这个螺丝是铝合金的，然后铁的呢就是没有上面这一节的铁的，这个是铝合金的。刚才加完油了，哎呀，这他妈的油表清零在哪里啊？已经去完那个搞了，油不是，这他妈的是怎么搞的？哎呀，我操！这个是后面的吗？我操！那喷水是在哪里喷的？前面？这个？不对呀、哎，我操！这样子吗？哦，对对对。刚才去试了一下，没有那个声音了。挂个空档就好了。这个方向盘只能调向下，然后看这个线路的话，好像之前好像搞过一下吗？哎，靠！这什么破手机？对，这样子的。哎，这个线好像之前搞过哦，用绝缘胶布搞的，但是还好，还算完整，是吧？还算完整。这个正负极跟负极，还算完整，不算很那个的样子。对，这个方向盘的话，这个螺丝是拧过的。总的来说的话还可以吧，没有说很比我以前的那些车的那些，是吧？没有我以前的那些那么糟糕。这个踏板这里比较硬啊。这个是什么油门？这个是拉线式电子油门，那个电子控制阀在外面的，在那个机舱那里。这地方有点，哎我操，黏黏的，这是什么鬼水？不知道，哎呀，我也不想知道。这个是那个方向机的。这个几个地垫的，这一个，这还有一张。搞开这两个才是那个原厂的那个地垫，对吧？这个是那个手动座椅，这里是手动座椅，不是自动的，不是电动的，这是手动座椅。这个是调座椅高低，然后这个是前后。我感觉这个座椅还蛮好用的。这个是正好是布的嘛，很厚实这个灰色，我操！我靠！这里如果没猜错的话，这里是个侧气囊。对，这里是个侧气囊。然后这个头枕是可以调节的，虽然幅度不是很大，但是能用，还挺好用的。很多车都没这个功能。